界拥有更多欢乐，哪怕我心如刀割，我想要用我双眼来换取爱的。作为一个创作者，创作的过程当中，我也会根据时代的发展，不断的去创新自己的音乐。我倒挺希望自己一直保持一个向下扎根、向上生长、向阳而生。我觉得我很希望自己是一个这样的人。我遇上换夜空繁星闪耀，我想就张开双手，给世界一个拥抱。我想要它能听到。我觉得音乐是，我觉得它像一个宇宙一样，就是它太大了，它是给你无限的空间，让你根本就永远找不到它的，够不到它的边际的。所以我觉得我这10年的创作，其实我感觉我还是一直保持着一个学习的心态，去不断的去学习，然后运用。说实话，因为我觉得10年这个期间，其实对于我来说算是一个比较长的一个时间，因为我现在是33岁，今年，那其实这个对我来说算是一个漫长的过程。这10年来，我其实创作了非常非常多作品，就是可能我发表的作品其实已经有好几十首了，但其实我真正自己私下创作的，就是我手机的里面的那个，就是录音的那个小样 demo， 就是其实有上百上千首，就是有灵感了就立马记录下来。比如说，今天有灵感了，我面前有一个钢琴，我就会打开那个手机录音笔，然后就开始把这个弹下来。然后如果面前没有钢琴，我就会清唱出来，然后记录下来。所以我觉得可能有时候一张专辑，甚至可能要2到3年的时间，来去把每一个不断的去筛选自己的 demo， 然后整理出来一张完整的专辑，一个主题概念。就是我会思考，就是我发表出来这个作品，是不是大家想要听到的，是不是会对这个社会有所帮助的，然后是不是可以成为一个值得发表的一个文艺作品。这个过程是需要一个时间来去沉淀，然后认真的去打磨这个内容的。10年前的时候，就是我20出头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对我来说，就男孩嘛，就可能有点血气方刚，写的很多作品啊，就是要表达一个年轻人的一个态度，然后就是我就是这样，这就是年轻人该有的样子，所以就写了很多那种比较个性化的音乐。那其实随着年纪的增长，然后呢，比如说近几年，然后慢慢感受到了一种，就是说，文艺工作者，那其实对于这个社会来说是有很大的一个影响力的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我会觉得，那我的作品是不是可以去影响到一些人，给予他们一些心灵上的一些帮助。向我离开，以这种方式存在，是因为那些旁白，那些。就比如说《好想爱这个世界》这首歌，它其实当时讲的是一个抑郁症的一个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关注到身边的一些可能有相同症状的一些人群，希望他们在听到这首歌之后，能够给予他们一些温暖和帮助这样的。那其实创作这个作品，我不可能空写这样的一个作品，那其实是写不出来的，一定是自己也经历过。因为我自己会知道，我听到这样的旋律，我会觉得很温暖。那如果自己走出来的话，希望大家听完之后也能够慢慢走出来。我就在想，是不是可以通过音乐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去，帮助到他们。当某一个阶段、某一个时刻，当他可能，状态不是很好的时候，听到了这样一首歌，能够让他听完之后，觉得生活还是很美好，还是会，向前走这种感觉。我感觉这个是我在这10年来做音乐，其中一个到了一个阶段的一个很明显的一个变化。总结一下，就是我感觉我会开始思考如何才能让自己，更具有社会责任，就是这样的一个心态。
如果你歌曲闭上耳朵，接下来要打开舌尖穿过你的耳膜。好，谢谢各位老师。我们到时候这些不插电的版本，其实可以 live 做成一个音，就是我们不是会录制嘛，然后可以把它做成一个音频，其实是可以发的那种在平台发出来的。因为我觉得还蛮好的。文艺工作者其实是不断的要去创作，要去输出观点，一方面要向下扎根，去写进大家的心里去，另一方面要去超出大家的期待值。我觉得应该是要做出一些大家意想不到的东西来。比如说像今年我们上半年开了那个演唱会，那个演唱会其实对我来说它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创新，就是我们把这个演唱会做成了超出传统方式，我们做成了一个从下午2点钟开始到晚上10点钟，一个长达8小时的一个演唱会，更像一个乐园主题，做了所有的那些吃喝玩的东西，1张门票1天的体验。上半场就是有那种我们可以在舞台上，甚至可以来跟歌迷一起去打游戏，甚至可以打麻将在舞台上。晚上就更像是演唱会，灯光一亮，然后所有的舞美都能出来，然后呢就更演唱会的那种形式。我觉得这个其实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创新，就是打破了传统的个人演唱会的这么一个传统化。有一点还挺鼓励的，就是当时我们做完上半年的巡演的时候，去了几站，然后有看到发了一篇就是稿，讲了华晨宇的这个演唱会，当时提到了4个字，就是文化自信。其实我觉得这4个字其实真的就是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鼓励，做这些事情是很值得的，所以也就会激励我想要去说还能不能做得更好，我们还能不能把一些就是我们有的这些东西，比如说像今年鸟巢的演唱会，能不能做到挑战历史甚至突破历史。我觉得这10年来最大困难应该还是自己在跟自己较劲吧，就是创作一些作品一定要遵循自己，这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因为只有这样你这个作品才是有生命力的。有一些作品可能大家都很喜欢，有一些作品就会得到大家的一个质疑和一些争议，比如说像那个癌这个歌，这个作品我就全程把自己想象成了一个癌细胞，慢慢滋生出来，然后慢慢扩散跳跃，那音乐听感上就会很恐怖。那确实这个作品很阴暗，所以我在第一次演唱这个作品的时候，我是跟听众直接说了一句，就是说我说如果大家听得很难受了，可以捂住耳朵不听。我的初衷就是想让大家听到这个作品害怕，知道癌的恐怖的程度，然后以至于让大家反思我是不是应该要爱惜自己的身体。那这些争议呢，如果是我20多岁的话，我可能会觉得我不用在意，最多就是你的音乐理念跟我不合，对吧？你听不懂我的音乐那没关系，我也不是那总有人能听懂，就是那种心态。但可能那是年轻时候的心态。那现在越来越大了之后，就觉得那既然我的作品，我本身就是音乐，就是要写群众的心声。如果我有些作品其实不是为了让大家去，而是让大家去认真好好听一下、反思一下的话，那如果反馈不好，我就会觉得那可不可以调整一下？因为这样的话，自己的想法才能传递出去。我还是想遵循自己，但是我想说用一个更成熟的方式去写大家的心声，这样每个听众的心声。我觉得这可能是我一辈子的一个课题，就是如果我只要干这一行的话，那就是我就是我一直干这一行的一个课题。对我来说，支撑着我还能在这个行业的人是我的歌迷。下一个10年，我希望我还能继续跟歌迷们能够在一起相互守护，继续守护时。我也希望就是说大家可能也可以慢慢去看到我的成长的一面。比如说某一天听到了我的，无意中再听到了我一个作品之后，可能会觉得这个好像是不是跟我印象里的那个华晨宇不太一样了，他好像是不是长大一点了，
成熟一点了，希望大家可以认识到一个新的华晨宇。